诗篇第138篇第1个诗，我要专心感谢你，伫正神明面前唱歌称赞你。我要往你的圣殿跪拜，要因为你的慈爱甲信实称赞你的名，因为你互你的名甲你的话超越一切。我求叫的时，你有应我，你有鼓励我，互我得到快乐。上主啊，世上的君王拢会感谢你，因为因有听见你所讲的话，因会唱歌称赞上主的作为，因为上主有大荣光。上主虽然尊贵，犹阁看顾卑贱的人，伊对远远就认出骄傲的人。虽然我互患难围困，你会保守我的性命。我的对敌受气，你会伸手对付，用正手解救我。上主会实现对我的应允。上主啊，你的慈爱永远存续，你亲手所做，求你毋通放弃。